教我些别的简单、哦、当然可以，当然可以，他资质不高哦、哎、不要这么说。首先呢，一条白色的手帕，嗯，是，接下来我会把这条白色手帕塞进我的左手掌心里面，嗯，这个过程可能有点漫长，大概可能要一个半小时、啊、一个半小时等不了了、啊、开玩笑，观众受不了了。仔细看，塞进去之后你会发现一件非常神奇的事情，那就是从另一头出来的变成了红色。有一天我把这个魔术表演给一个小朋友看的时候，嗯，他跟我说了一句，魔术师，我知道怎么变的。怎么变的？你的手里面有藏一个，有一道伤口。为了变魔术不惜把手割伤。没错。所以结束之后我就会展示给大家看，我的手里没有伤口。哎，那个白的也没了。白的也没了。为了让您学习的更加的利索，嗯，哎，我给你准备了你的专属手绢，不同颜色的手绢，嗯，来，你拿着。这是我专属变魔术的手绢。是啊，第一步，拿着这一条红色手帕，把它塞进你的左手掌心里面，塞。然后呢，你的左手要维持一个自然的状态。好，拿起之前的白色手帕。好，然后上下挥舞一下。好，给你们看一看。然后把它塞进左手掌心，从上面塞。没错，上面一边塞呢，下面就一边把之前准备好的红色的手绢抽出来一点。哎，上面一边塞，下面就一边抽。就是这个意思。我第一次嘛，我万一熟练了就好了。好，非常重要的一点，我们有今天的通关咒语。怎么个通关咒语？我说上句，你说下句，好不好？好嘞，好嘞。我要上春晚，追梦要勇敢。然后弹一下手指头，然后你会发现它会产生一些奇妙的变化。这什么？你就会发现它真正的变成了红色。啊！他又搞你！骗我吗？他又骗你！骗为什么？他又骗了。